朋友们，中午好啊！现在是中午的12点半。这2天这里下大雪，地面上被一层厚厚的雪给覆盖着。昨天我又跑到那个公路外面看了一下路面情况，还是被那个雪给覆盖着，没人清理，走在上面特别的滑。我看到那个路上很少车，而且哪怕是有车经过的，是开的特别慢了。为了安全，我继续在这里露营。还好这几天这个物资备的充足，菜什么都有，有冰箱放着。不过这天气也不需要冰箱，就放在里面就可以了。昨天这里也下着大雪，没拍视频，在这里随便煮点面吃。不过今天这水上的这么多了，毕竟用了好几天了，就现在这么点了。等一下看看外面的情况是什么样子吧。别看我现在穿着短袖啊，别以为我是在海南，所以我这里面烧着炉子特别暖和。这几天下雪大降温了，外面是特别冷的。小房车里整晚的保持在27度，现在还有点热。12点半了，这个炉子还很烫的。很暖和，这里面这个排烟管很热，这个净氧管的话就比较冷。这是我刚才放出来的温度计，看看外面的温度啊，零下17度，这野外的温度零下17。底下这个小指针掉出来了，不过平时也用不到，这个是量什么的。哦，还在下着小雪啊，看得出来吧？我以为今天不下雪了。看天气预报显示这2天没有雪了，那天另外多备的那一件水也被我全部用完了。參妹，沒選，行沒？这边这个手，这个。你看这个草上面挂满了这个雪，像长了棉花一样，绵绵的，看着挺漂亮。银装素裹，今天的雪景要好看很多了。就趴在那个雪上面的肚皮，你看，它都不觉得冷，冷的话它是不会趴的。它有一身长毛，所以不要整天担心它冷，它有自己的这个抵御系统，不要人为的去干涉。原来雪花是真的，你看，飘到我那衣服上面，雪花雪花，好漂亮。哎呦，这路没清理哦，很滑。现在是下午的5点钟了，刚才我去外面公路看了一下，很湿滑，还不方便出去。为了安全，在这里继续露营，还在飘着雪呢。水不太多了，但是这个地方物资充足，飘下来的雪就是水，还有这个柴火，省点煤，晚上砍点柴火来做饭吃。多好的资源啊！我有好几个炉子，
什么样的环境就用什么样的炉子。晚上烧腊排骨吃，这种风干的很香的，辣过了。先把炉子烧起来，好冷，烤火。插上，火力就猛了。我看有些朋友问我这个是什么，这是充电宝，插上充电宝就通电了，底下有个鼓风机，把这个火力吹旺了。先烤。打了一大堆柴火，够做饭了。来打点干净血，这血很松啊，捏成团。把这个血烧化了，泡那个排骨啊，要不然就比较咸。当然做饭的话，这点水是不够的，等下泡了之后用点干净水冲一下。这血全部被我捏紧了。一团一团的，不捏紧的话很松，不知道烧多少次才够用。还算干净啊，比那些下了很多天的好很多。这不就有水用了？切小块的，口劲。这个就让它泡在这里，洗米煮饭了。现在多了一张嘴了，这个米也要多煮一点。这个得用这个水，熬米水洗菜。无聊，坐这里啃瓜子。进来之前买了点瓜子，还有这个巴旦木。据说这个巴旦木全国产量第一的就是在新疆，新疆的特产。搞点配菜一起。要烧这个黄萝卜。2个，搞点葱了。煮一煮，泡一泡，好切多了。这
看着很不错，里面还是脆骨。硬邦邦。在地上砍这个，砍不砍得了？辣过来很硬的。哎呀，也还行。要用这个淘米水，直接焯一下水。煸香，炒这种腊排，什么调味料都不用放，桂皮、八角那些也不用，要不然就吃不出它本身的那个香味了。辣过了本身就香了。有一点喝的啊。好浓白的汤啊，调味料都不用放。就是它最本真的味道，那个辣味的香。丢点煤进去，引来晚上取暖炉取暖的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开吃了，炖了好久，好香啊！但是放那些香料就毁了，就吃不出那个腊肉的香味了。在雪地里面烧排骨吃，也是很惬意的，还飘着雪。萝卜也熟了，来点浓汤。烧了1个半小时，味道刚刚好，盐都不用放。脆骨好香。他们气温好低，吃完了喂完了寻梅。
进里面取暖。主要是在外面可以烧点柴火，烤火，还能省点煤。撕了点腊排骨碎，拌点米饭给它吃。哇，大盘，吃不吃得完啊？拌一拌。拿点水来刷锅。哎，哇，干干净净，吃吧。腊排骨萝卜拌饭，那么总使用6圈了。那叫一个地道是吧？你看这小肚子吃得鼓鼓的。晚上的11点半又开始下雪了。准备睡觉了，这个雪都不知道下到什么时候，一直下个不停。反正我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如果明天这路上还湿滑走不了的话，大不了就走远点去买这个补给啊，徒步出去。实在不行，人到了关键时刻，雪水都能喝是吧？又没什么。哎呀，洗不洗了，不管它了，顺其自然。